刚刚，看公里啊，不知道熟了没有啊？熟了就是公里啊。呸，像这种没熟了就是走酒走盘小野果，吃不来，这忘记好像不会熟。看这里，藤黄挖了边上呢，发现一颗，这挺不错的。我以你们的基草担保啊，5斤起步。这样说来，在这个位置这样细着挖，不然这里有颗水不好挖。到底啦，真是万万没想到啊！哎呀，那点油也有口的呢。去吧哦，万万没想到派上用，我直接无法，这么粗的藤呀，太不争气了，是我辜负了你们呀！1斤半，我给你们道歉啦，但是不要灰心，我再去找一颗，一定帮你们挽回尊严。是密兔气委员据监视而作废，你看着刷一颗必定分啊！哇塞，买！这么粗的藤呀！今年还是第一次见到这么粗的藤，一定能翻身了这次。看看，早他的根在哪里啊？哎妈呀，太离谱了！哇塞，找着点，啊，赶紧把工具来，这个还不能挖个10多斤，我都不相信。来，今年第一次遇到这种超级藤，必须要正式一点啊！大气都不能转了。红鲟安排上，山有本是山中宝，吃笋1斤小不了啊！若非珍惜百味少，不想跪地来打扰来开挖。我有预感要出个超级大货，大家拭目以待。看看，哈哈，我没有骗你们了吧？这次，我就说是个超级巨物，你不信？你看去年的锅已经完全干瘪掉了，还拿不出来，一会再看。这肯定是个超级巨物了嘛！1、2、3、4，大概1米的脖子，相当良心了。不要急，湿气的基草，分分钟给它夺回来，而且要反补一点库存啊！出尽造化，就出人膨胀。来，飞行模式开启，一口气先挖个2米，庆祝一下。来，准备飞行模式了。看，我501升穿的战袍都穿来了，今天就彻底洗刷池用这个上油，它在。已经3米左右了，一会咱们就来开盲盒，应该是大货的。我的眼光像是很准确的，不要怀疑任何的怀疑。来看这个，挖出个什么稀有艺术品来，在这地上沉睡了多少年都不知道了，是不是北上广轻松换2套房那种？一会我把满袋吃了，把它弄出来，太饿了，没得力气啊，完全一会弄在这个。看这艺术品长这个造型，被我抠出来的了。子曰：“朽木不可雕也。”当着兄弟，你看，
扶而不起啊，上去雕枝，多少年啊没了都不知道。千魔万里海惊人，人儿东西南北方。但我拿回去，什么时候找个手艺人给你雕作为方，做一个小板件。来，不管它了，现在开盲盒，来喽！紧张刺激的环节，来，第一次，先一手口啊，哦，老锅看，老锅这么大，哦，稳了，这肯定不会小。哎呀，办法了没得，想低调的难啊！哎呀，这是一只窝头，还有多深都认不得啊！这个不挖个10多间啊，轻轻松松把网子倒着线啊。这么一来了个，刚才挖那去。简直是给我挖了新鲜的没得，你看看，这种才叫山药嘛！有志在事竟成，破釜沉舟，百二秦关终归出。苦心人天不负，无心插刀3千越甲可吞吴。来，继续干啊！干劲十足啊！天色不早了，来急着盘。等会紧紧的挖不出来，麻烦了。